如何使用辐条张力计？首先测量辐条规格直径，参考配送的辐条张力对照表，横向代表的是辐条规格，注意有圆辐条和扁辐条之分，纵向代表的是辐条张力值，中间对应的是公斤力，一般人组在90到140公斤力之间都是比较合理的。以2.0等径圆辐条为例，对应的张力值在30到33之间。这个脚踏的时候呢，就需要用这个脚踏专用扳手。首先我们要找到这个 R 这边，然后拧在这个牙盘这一侧。安装脚踏的时候呢，不管是左边还是右边，都是往前轮方向拧紧的，相反拆卸的时候呢，就是往后轮方向拧松的。然后我们现在把这个脚踏把它拧紧，这样安装好就到位了。